六爻预测是古人观察大自然运行规律总结出来的一项法则，起源于西汉易学家焦元寿的弟子金房的那家体系。预测人将3枚铜钱放入手中，双手紧扣，思其所测之事，让信息融贯于铜钱之中，合掌摇晃后放入盘中，震6次而成卦，配卦爻及动变以后，通过测卦当日的干支以及当月的干支，配以6亲6寿，依靠用神的五行声望而判断事物的发展过程和结果。六爻八卦上测天文，下测地理，中测人事。虽然在六爻预测中，八卦定吉凶，吉凶生大业，但吉有多大，凶有多狠，仅凭爻象卦象难以决定。这是我们在六爻预测当中常见的问题。一些铁口直断，比如必死无疑等铁断，其实这些是有条件和前提的，只有在参考病者的年龄、体质，还有疾病的类型，以及生病时间的长短等因素，才能下这样的铁断。如无条件就妄断，很容易出现偏差。因为相同的卦会遇到不同的病，感冒、癌症晚期有可能遇见同样的卦，比如说水鬼入木，它不见得都死。六爻反映的是被测事物在一定坐标基础上的发展趋势，其吉凶程度和事物本身的状态有着必然的联系。这也是六爻预测中卦同而果异的主要原因。而且在六爻预测中建议一事一断，这样能够大大的提高预测的准确度。如果是一卦多断，看似高明，但实则应验度并不高，往往容易出现偏差。